喂，不是说下楼扔垃圾吗？是什么垃圾需要你扔43分钟啊？我给你3分钟时间回来，超时1秒，我就下楼替你把那个穿白 T 恤的垃圾扔进回收站里。监视？你大半夜跑出去，撒谎说扔垃圾，快1个小时没回来，我作为你哥，难道没有责任和权利过问吗？你不要我管，你要谁管啊？让那个在楼下跟你拉了小手，装傻卖痴的蠢货管啊？不许我这么说他，他难道不是啊？一个连专业课期末考都不能及格的废物，你是瞎了吗？到底看中他什么了？我就是查了他，又有什么不可以啊？侵犯隐私，需要我替你报警吗？无耻，就这么想找男人啊？无所谓是谁，只要能陪你玩这种恋爱游戏，谁都可以是吗？我问你话，你走什么？对我无话可说，倒是可以在楼下跟别的男人喜笑颜开，畅聊人生，有说不尽的话，是不是啊？你成年了，用不着我管。我是你哥，我有权利管。不是亲生的，那也是你哥。你说什么？阿姨同意的。你带他回来见过我爸和你妈了？谁准你这么干的？你了解他吗？知道他对你是不是真心啊？知道他什么家庭环境，以后能不能给你带来好的未来和生活吗？我不同意。和他结婚？你敢？我没有厌恶你。我怎么会厌恶你啊？我只是喜欢的不知道要拿你怎么办才好。你别走。是我无耻，是我混蛋，都是我不对。可是我们之间真的没有可能了吗？你从前那么喜欢我，你甚至主动说过你爱我的，你忘了吗？对不起，我那时误会了你妈妈，也误会了你，我太偏执了，对你说出那样伤人的话，伤害了你。我是喜欢你的，也是爱。我不想眼睁睁看着你选择别人，我不能接受你和别人在一起。我后悔了，后悔对你说出厌恶你的话，后悔之后的这2年里，我明明有那么多次机会可以求得你的原谅，向你表白我的心意，可是我都错过了。哥哥不想看到你和别的男人在一起，可以再给哥哥一次机会吗？
和他分手，他不同意也得同意。我只会比他对你更好。他能让你怎么舒服，怎么开心？难道哥哥给不了你更好的吗？和他分手，好不好？啊？